立委王鸿薇、陈玉珍、赖世宝与准立委廖伟翔召开记者会，表示将提案订定不在籍投票法。王鸿薇表示，根据主计总处2021年人口普查资料，全台符合不在籍投票资格的人口大约在190万到200万之间，这些人可能因为路途奔波降低投票诱因，甚至放弃选举权。根据主计总处在2021年，就是2021年的人口普查公告，全台是异地工作的人口以及在海外求学的学生，光是这一部分，他们符合不在籍投票资格人口是在190万到200万的人数。所以你就知道，我们没有不在籍投票，影响多少我们合格的选民他投票的权利。一个政府怎么会如此的怠惰或如此的狂妄去剥夺人民投票的权利呢？好，更不要说事实上在三年前，行政院当时也通过了这个中央选举委员会中选会，他拟具一个公民投票的不在籍投票法，他就是说先锁定在公投的部分。那个时候呢，也说哎呀，我们呢也都很发展成熟了哈，我们可以推出了啊，推出了没有啊？完全没有，好，就只闻楼梯响，不见人下来。其实，在选前，我们也有医护人员跟军警人员跟我们反映，好，跟我们反映，对他们来讲，没有不在籍投票太困难了。大家都知道，医护人员已经非常吃紧了，所以他们没有办法临时请假，可是他们就活生生的被剥夺了他们投票的权利。在全世界已经有100多个国家都行使不在籍投票，他们用的方式非常多种。好，那我们这一次所提出来的不在籍投票法，那么我们也相信，只要我们在野的立委们、党团们大家一起推动，可以针对未来不在籍投票，他要使用的是用电子投票还是用通讯投票，大家可以充分的讨论。但是重点是把投票权还给人民。人民为了一个投票为什么这么辛苦？立委赖世宝也说，其实三年前行政院通过中央选举委员会拟具的公民投票不在籍投票法草案，当时内政部及时任行政院长苏贞昌也都赞同，显示我国选举事务技术已发展成熟，只是政府要不要做而已。民进党政府八年来，包括他过去在野，他都百般阻挠不在籍投票。为什么？他政治考量，他第一个想到，哎呀，不在籍投票不得了，那些台商基本上不会投他，票少了多少？第二批人，第二批那一挂的是什么？军工匠，他可能在外地服务啊，家住台北，在高雄服务，他如果在那里可以投票，军工匠他认为不是他的票，不是他的菜。还有一些因为什么特殊的情况，比如说我们上一次疫情的时候，2022的时候，剥夺了几十万人的投票权，这些人就是因为受疫情被夸人停、被隔离，然后被怎么样，那不能投票。那如果不在籍投票能够实施，这些都不是问题啊。立委陈玉珍直言，金门投票率只有36%，是本岛平均的一半，而导致这些乡亲的投票权无法行使的元凶，就是因为政府没有积极保障离岛人的权利。而准立委廖伟翔则补充，其实不在籍投票制度的实施已经是世界趋势。对比这个其他世界上很多国家在资讯能力上没有比我们强的这些国家，竟然都可以实施不在籍投票。这么几年来，我们在立法院啊，尤其我在内政委会，看到中选会以无数的理由推脱，治安问题啦，什么我不知道什么理由，都已经我们没有办法理解的理由，一直推脱啊，没有办法这样实现了。那大家有没有想到，有一些在选举当日，比如说警察人员哦，他们在各个地方可能服勤啊，他们也想投票，也想投下他们神圣一票，可是他们的权利也被剥夺，因为没有不在籍投票。所以这一次呢，很高兴这一次终于这个在野阵营啊，在野的这个政党总数是有超过执政党。那我想
下去呢，执政党不应该再以任何的理由推脱哈，应该跟上世界潮流，彰显我们中华民国的这个资讯能力，然后也符合民主政治的这个实现哦。包含着从我们境内来看哦，我们在异地工作数哦就已经140万，再从这个大学生哦30万加起来就170万，还遑论这些在国外的、哦、各个地方的这个从海外的侨胞们。所以这些返乡的不便会严重影响他们这个投票的意愿哦。所以我想民进党不应该成为阻挡民主的元凶。例如过去在疫情严重的时候，中选会以于法无据拒绝实施不在籍投票、哦、甚至过去也曾经在内政委员会发动甲级动员阻挡不在籍投票的这个法草案的这个审查。所以我想过去这个部分包含着以前民进党很喜欢拍一些这个催促青年返乡投票的、哦、说这是光荣革命的感人影片，但今年可以明显看出我们民进党这个催年轻票的力道大幅的降低。可是我想这个不在籍投票这种议题不应该是用这种政治的角度或投票的角度去思考，应该是说我们怎么样提高所有民众对于这个自由民主的深化还有这个投票的参与率。立委王鸿薇当场秀出提案签名，表示要在下届新国会提案订定不在籍投票法，提高投票率，把投票权还给人民。不在籍投票，保障人民选举权。记者林希慧台北报道。